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廖弟。今仔日搁要来甲大家讲笑话，如果若准备好，咱就开始。水某的，明仔黑暗，我想要求阮一个同事来找业无？你是起笑呢？这间厝我规冬毋捌扫过，3个月毋捌去菜市仔买物件，灶台啊遐个碗池拢遐袂洗，而且我嘛无想要煮饭啊，这我知啦。啊，就知影要去请恁同事来，因为这个同事吼，伊竟然突然头壳，规工拢想要结婚啦。我较早嘛有一段刻骨铭心的恋情，哇，我做欣赏呢，但是这段感情。尾啊，互我受伤甲极严重，是安怎啦？啊，是伊离开你哦，毋是对人走啦，是伊嫁予我。以前一直以为造成婚姻破碎的三大罪魁祸首是外遇、谎言、平淡，但是经过深入研究了，发现真正的三大罪魁祸首是手机啊无设密码，袂记咧抬调开讲的记录，参加劳动学的聚会，以何为师？以宽hiệu为师，可以用量；以简朴为师，可以用加；以混发为师，可以用字；以淡僻为师，可以用直。影片到这结束。恁若喜欢这支影片，请分享出去，顺锁定来看。有的 camper 每晚暗时2点准时拍部影片，锁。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廖弟，今仔日要来甲大家讲笑话。如果若准备好，咱就开始。爸啊，摕一支写歹的手机啊，去问市理论。爸啊，你的手机啊是安怎呢？我著开飞